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看着亲儿子，这是又想吃独食了。今天还想套路儿媳，儿媳远嫁过来，我可不能让她受委屈，我得帮帮她。媳妇儿，老婆，吃饭了啊！来啦！媳妇儿，咋又扣起来了？嘿嘿，今天啊，我们玩选一选啊，先选的后吃，你选吧。哎呀，我都不知道选哪个好了，我看看啊。儿媳，你选这个吧，这个里有好吃的。对，你看这里边有好吃的，听妈的啊。那我就信妈一回吧。行，那先选的后吃，那我开始吃了啊。哎呀，就几个饺子呀。哎呀，你咋那么多包子呀？你给妈分点。这饺子还不够我自己吃呢，给妈分啥分？那妈你饿不？不饿。来妈，那我们吃个香蕉垫吧垫吧，来。好。还是儿媳对我好，要是亲儿子有儿媳一半的懂事就好了。都说养儿为防老，我这儿子真是白养了。今天就得替儿媳好好教训一下这小子。有人。真香！这味道也太香了，不知道婆婆给我选的什么好吃的，但我相信婆婆一定不会让我失望的。买了好多。儿媳，你吃饱了不是？我吃饱了。儿媳，你吃，该我吃了啊！看看你吃。哇，红烧肉配我辣椒酱正好。怎么有红烧肉啊？你吃饱了，你吃这个吧。妈给我准备的。